就進入中暗期，新的禮儀叫做安望節，是其中一個最有意思的節慶安望。
機去征服你留位的土地，而且要用愛征服人心，建立一個永遠不朽的天國。第二個犯人，他完全知道自己的罪，同時他聲稱耶穌是無辜的，完全沒有做錯任何事。他說耶穌當你的偉王是請你紀念我，這個就是他聲稱耶穌的王權，是愛的王君王。如果一刻開始他的生命完全改變，因為耶穌啊，今天你就要與我一同在樂園裡。最後好似聖保祿講，你們便是基督的身體，各自都是肢體，我們都有份分享耶穌基督的王權。今天我們都被召叫一起去讀展學子天主的王國，即是我們的家庭、我們的社會和全世界。